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啊，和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。好朋友，咱台湾歌内底真侪咧思念故乡的主题。你像讲妈妈，请你也保重。你像讲思念故乡，也是黄昏的故乡，也是甚至是孤女的愿望。这些歌拢同款，咧描写出外的囡仔迄种苦楚的心声。啊，对日本时代就有这个歌呢，一条作词作曲主唱拢是姚赞学先生的《游子吟》。虽然如今已经失传，不过国情要照你研究歌词的内容，确实会互咱感动流目屎。见面歌词讲南国的所在，黄昏的时代，凉风微微来，吹入阮心内。迄时想看卖，实在青惨淡。游子老世界，思家啥人知？是啦，到黄昏时，加倍思念故乡。咱知影姚赞学先生，伊有真侪代表作，到今阁流传伫民间，卡拉 OK、KTV 咧点真迄度，亲像迄条悲恋的酒杯，华语改作苦酒满杯，啊，阁有迄条心酸酸歌戏拢足爱用，这拢姚赞学一手笔写出来作曲的作品。原来伫日本时代，伊就家己作词作曲，阁主唱这条《游子吟》，无毋对。实在这个歌已经失传啊，但是佳在。现主是有真侪研究曲盘的专家，你像讲台南的黄树和先生，伊去找到这张歌单。日本时代 OK 唱片出版《游子吟》这条歌，今日国政才法度将歌词提出来，佮含你做伙探讨。因为台湾人流浪文明，游子老世界，心内种种的虚味，经过歌词要表露出来，啊，佮有第二趴，佮较感动人。你斟酌来听，讲月打光细细，车啊。金怨天，风景真稀微，正是无聊时。消音分无离，弦琴声声悲。游子想归暝，心肝酸无比。姚赞学本身就是音乐家，所以用消音、用弦琴来比拼。到黄昏时日头要落山，啥物人伫咧奔动箫，奔甲我心肝酸。哇，雄雄志觉。原来已经月打光细细，星也金怨天。时间已经经过了，不过我心肝头的虚味是加重，搁再加重。朋友，这条《游子吟》这么感动人的歌，搁请招你互相来探讨，咱唔通放伊失传去才好啦。